飞机耶！哇，我刚刚坐一大飞机，现在我要坐什么？你现在要坐车车了，是不是？哇，你真棒啊！现在我要坐车车。哇！你要在坐飞机了，对不对？不是啊，我在坐直升机耶。哦，我在坐直升机哦。哇，坐好了呢！宝宝一级棒。一级棒宝宝，坐好了吗？坐好了，对不对？这是伟伟坐的，对不对？哇，我会坐飞机呢。宝宝一级棒啊！好了哦。哇，伟伟坐好了哦。伟伟好棒呢。哇，棒啊！好了吗？好了吗？要跑掉了。啊，你要去哪里呀？你要去哪里呀？你好了呀？加油啊！你加油哦！啊，你现在要睡觉了吗？哇，好了吗？宝宝一级棒要睡觉嘞！一级棒宝，开了，我要开了。要开了，要开了，去哪里？要开去哪里呀？开耶，要开耶！哇，好棒哦！我做好了，你真棒，对不对？要开耶！是啊，开了啊。伟伟，哇，飞高高呢！哇，你坐的是这飞高，坐的直升机呀？大孩子，大台怎么这么厉害？我都不会坐哎，你好厉害哎！哇！哇，宝宝一级棒！会不会倒下来呀？不会，不会倒下来哦。好了吗？做完了呢。做完了可以睡觉了吗？这还有一个哦。还有一个没关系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睡觉好不好？洗手手睡觉了，好不好？飞机。小小的飞机，对不对？对，是白白的飞机。是啊，啊你的是大大的飞机耶，你的最大了啊。这是小台的。你真棒。